大益 A7-28、大有5402、威克士 W389 3台无刷锂电锤的实测，那再加一台交流电锤大益 02-26S 做参照，结果会如何呢？首先呢是效率对比啊，4台电锤分别使用8到18毫米共6种规格的钻头，在硬度约 C50 级的花岗岩上开6厘米深的孔，这差不多相当于在 C30 混凝土上开10到20毫米的孔。电池呢，我们使用 4.0 安时容量，在打完16毫米直径后呢，统一对电池再充一次电，同时呢也让电锤略作休息。以下呢就是测试结果。我们把数据做成表格以及曲线图呢，方便大家观看分析。在8到16毫米直径内啊，大益 A7-28 锂电锤都是一骑绝尘，平均开孔效率呢比大有高出18%以上，比威克士高出28%以上，甚至比自家交流电锤还略微高一些。那在18毫米时呢，除威克士外啊，另外3台电锤基本上是打平的状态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进入到续航环节。3台锂电锤均装配 4.0 安时电池，使用12毫米钻头，在硬度约 C50 级的花岗岩上开6厘米深的孔，直至电池没电停机。3人同步操作，每打10个孔换人并换10块，尽量减少差异因素。那可以看到，大益前2轮呢都是最先完成的，大有其次，威克士最慢。第3轮第1个孔时呢，威克士停机，总续航20.5个孔。大有和大益呢则进入到第4轮。首先呢是大益先停机，续航35个孔，然后是大有续航34.5个孔。这个测试呢比在 C30 混凝土上更为艰巨，大家换算成 C30 混凝土的成绩是可以酌情翻倍的。最后呢是充电测试，大有和威克士我们之前都测试过了，这里就不再重复进行了。先来看一下大益的标配充电器，双头充电器。那惊喜的是啊，它可以同时充2块电池，而且速度非常的快。OK， 到这里呢，3台锂电锤的对比测试就完成了。简单总结一下，威克士 W389 呢，它的尺寸最紧凑，重量呢也是最轻，适合举高作业，但它的整体开孔效率相对来说是偏低的。大有5402的设计呢并不突出，售价呢也最贵，但表现是中规中矩、沉稳可靠的。大益 A7-28 价格呢远低于大有和威克士，那是最实惠的。整体的尺寸稍微大一些，重量呢也稍微重一些，但是呢它在8到16毫米开孔区间内的效率是最佳的，遥遥领先啊！只在稍微大一点的18毫米开孔作业时呢失守了这个第1宝座。可能在实际应用测试反馈过程中呢，对转速和锤击频率的比例有一定的趋势，更加注重比如说这个 C30 混凝土上10到18毫米的开孔作业效率。那以上呢就是全部的测试结果了，我们负责呈现，大家负责打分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参与讨论。工具评测就看乔公社，求关注，求点赞，求一键3连。我是乔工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